某些程度上，这也是个调整之后带来的一个好的结果了、嗯。对啊，啊，也有锋刃。啥都不用说，刚才他补进来的那张南风是全场唯一一张，好可怕哦！而且更好笑的是，如果他三搭都碰出来，嘿、hey, ，有人摸到南风敢打吗？好问题，嘿、hey ，西风在路上，但是基本上一般来讲，我看、啊、那个谁啊，俊旭是快听了，好像快听了。俊旭哦，俊旭的牌也很美耶。对，七九万两砍九条队，已经听了啦。嗯，一四条的六九饼。哇，逢人还有一些故障，然后赶点进度哦。哦，没有，他就是想听故障。我知道他想听故障。那两张也赶快跑，可以。就是这样，嗯，二万卡进来不错，西风碰起来，哇，可怕了各位。然后一般来讲，遇到这种牌型啊，嘿，就是三元四喜碰在外面啊，如果你手里有，你只有两个选择，要么招颠打，要么都不打，对，你只有这两个选择，对。然后现在蓝风三张不见，哎呀！单掉小小四喜，蓝风活牌三张，我的天啊！三张都还在，没有人拿哦，而且还没有人听牌哦，没有人听牌，目前只有锋刃一个人单掉蓝风，我的天啊！救命啊！七条更大，怎么吃？哎、欸，这一幕可能会直接逆转呢、欸。看一下，哎、欸，但是小四喜是八台，然后现在是南风，北风，它是南跟北有台嘛？对，南跟北有台，所以东那个什么小四喜八，北风九，单调十，自摸十一，小声一点，南风，哎呦。吃听六饼，对，这边吃听六饼，推一条听卡六饼，嗯，好，目前单调南风跟卡六饼两个人的啊，天啊，哎呀，俊旭这边的一四条啊，好可惜哦，可惜哦，小四喜八台，然后。基本上真位就是不玩了，他不吃七条就是不玩了啦。对，对啊，小四喜八台，然后单再加单调九台，然后再加风那个什么，嗯，因为风的台照算，所以刚刚真那个风刃的位置是南跟北有台。对、哦、对，哇，好可惜哦，但是这个继续的牌太美了，没有办法，没办法，那个而且微风也要听牌了，是啊，这个一条闪不掉。上不掉哇！小四喜耶，单掉小四喜耶！我的天啊！好，可惜。OK， 好，我们休息一下，玩家上校花位，我们马上回来进行决胜节。